小时候我和二哥去山上采蘑菇，我俩边走边吹牛。他说他坐过航空母舰，飞得老高了。我说我坐过火线，引线还是我自己点的。正吹着呢，突然一阵清脆的响声传入我的耳朵，好像踩到了什么。我低头一看，一个圆圆的东西被我踩到脚下。听说这边以前打过仗，这片山也很少有人来，可能怕是以前埋的地雷。这一刻我感觉自己死定了，2毫毛尿不争气的流了下来。我赶紧叫二哥去喊人，结果他瞬间豪气冲天，嚣张的说：“不就是地雷吗？怕个锤子啊！”我气得一巴掌拍在了他头上，他迅速后退，清脆的声音再次传出。二哥踩到了另一个地雷，这种地雷都是一挪开脚就会引爆，所以我们都待在原地不敢动。踩中地雷的二哥被吓得上面和下面的眼泪一起流了出来，刚才嚣张的样子完全不见了，一边在喊妈妈，一边问怎么办。好家伙，他哭完没多久就开始打瞌睡了。我立马抽了他一巴掌，我跟你讲，你别睡哦，你脚要是一松我们就死定了。但是夏天的午后实在是太催眠了，慢慢的我们都开始打瞌睡了。为了提起精神来，我们不停的互相抽对方巴掌，最后天都黑了，四周阴森的环境让我们心惊胆战。也不知道过了多久，村里的人打着火把找到了我们。当时我跟二哥的脸已经肿得跟猪头一样了，我爸小心翼翼的把我脚下地雷旁边的土给挖开，结果看见了一行醒目的文字：不锈钢饭盒。二哥看到后又嚣张起来了，我就说嘛，不可能是地雷，就算他是又能怎么样？然后他就炸了。小时候觉得小鸡特别可爱，自己也想养，但是父母不给，所以我就打算自己孵出来。有天晚上趁着爸妈都睡着了，就偷偷从冰箱里面拿了几个鸡蛋，然后回到房间把被子围成鸡窝的样子，再把鸡蛋放进里面，然后自己再坐在被子上，这么一坐就是一晚上。不知道的人还以为我往被窝里拉屎。虽然每天都很困，但是一想到自己不久后鸡孙满堂，一群小鸡围着自己叽叽喳喳叫妈妈的样子，嘴角的笑容就不自觉地浮现出来。就这样坚持了3个晚上，后来实在是太困了，我没坐稳，一屁股就把鸡蛋全坐碎了，弄得满被窝和屁股都是鸡蛋黄。第二天老妈问起这件事情的时候，为了避免挨打，机智的我就对我妈说：“妈，昨天晚上睡着的时候我好像生了几个鸡蛋。”后来差点被打成了蛋炒饭，没办法只好跟他们坦白了，结果差点没把他们笑死。他们笑话我说只有鸡才能孵出鸡蛋，这句话让我如雷贯耳，原来只有变成鸡才能孵出鸡。接着我重振旗鼓，把自己想象成一只真正的鸡，每天学鸡叫，学鸡跑，学鸡吃饭，努力融入我们家的鸡群。最后在我的努力下，终于跟他们成功打成一片，甚至还得到了众多母鸡的青睐，达到了真正的人鸡合一。终于在一天夜黑风高的晚上，我欺骗了我们鸡花的感情，并偷了它几颗蛋，开始了我没日没夜的孵蛋计划。功夫不负有心人，终于在我孵了整整1个星期之后，我家因为没有鸡蛋了，我妈把我的鸡蛋全部做成了蛋炒饭。家里没鸡蛋的原因竟然是老母鸡感情受伤，不会下蛋了。从那以后，我只要吃到蛋炒饭，就会想起我那悲伤的往事。高中的时候，我当上了学校的纪律委员，当时校长一直跟我抱怨，同学们总是爱带手机来学校，让他很担心会影响学习成绩。虽然我也经常玩手机，但是作为父亲眼中的好儿子，校长眼中的好学生，自然是深恶痛绝地斥责了这个行为，并向校长提出拆掉所有插头，从根本上解决问题的办法。校长听到后像个妙蛙种子一样妙个不停，当天就实施了。这一做法让同学们敢怒不敢言。我作为校长身边的红人，他们自然也是猜到了这是我提出的办法，而我又作为同学们眼中的好父亲，理所当然地成为了他们倾诉的对象。除了问候我的家人以外，还经常约我到学校后山爬山，或者是学校小树林里玩游戏。而我为了自保，我自然是对提出这个办法的人进行了深恶痛绝的斥责，然后一手创立了外宿生帮充电业务，并取名为充了吗，以表忠心。这下同学们果然相信我了，直接拉近了我和同学们之间的距离，他们爸爸的叫个不停。不仅如此，一天还进正几十，直接成了班上首富，就连班花都会多看我几眼。但没过多久，校长又跟我抱怨学生用手机数量不减反增，听说是有外宿生帮忙，并拜托我暗中调查这件事情，成立反充了吗侦查组。我向校长保证我一定完成任务，要是抓不到他，我就跟那个人姓。校长连忙竖起大拇指，而同学们又从小道消息知道侦查组的事情，纷纷担心我来。为了安抚担心的同学们，我拍拍胸脯大声地告诉他们，要是我被他抓了，我跟他姓。那个气势一下子就让他们安心下来，不愧是我王的男人。一时间我开始上演无间道，我自己抓我自己，每天帮充电，充完就跟校长报告进度，日子过得那叫一个滋润。当然如果不是那次表彰大会迟到了，我身上带着好几个充电宝来不及放回教室，上台领奖的时候不小心摔了一跤，直接摔出了6个充电宝，那个爆率比贪玩蓝月还高。结果那场表彰大会就直接成了我的批斗大会。你见过最反人类的设计是什么？初中的时候，校长为了节能，把学校厕所的灯换成了声控灯，是我们过上了一边拉屎一边鼓掌，一边小便一边鼓掌的日子。你能想象晚上人多的时候，上厕所上到一半突然一起鼓掌的样子吗？如果想要拉屎，你就拍拍手。
最后在我们联合上述的提议下，校长才同意把灯换了。但是我们还是高兴的太早了，他只是把厕所的声控灯和走廊的感应灯调换了一下，之后几天一进厕所感应灯就会自动亮，感觉确实方便了不少。但问题是蹲在坑上超过2分钟，它又不亮了，你还得站起来跟他挥挥手。就有的同学拉到一半突然就黑了，吓得他赶紧站起来挥手，结果就不小心掉到裤兜里了。好家伙，他投3分的时候我都没见过他这么准，而且小便也不方便，尤其是喝多水那几天，上到一半你就得快速晃头，不知道的人还以为小便池漏电你被电到了，真的是没见过这么反人类的。后来我实在受不了了，我就找了根长铁丝插在帽子上，又把小时候的玩具刀绑在拖把上。有了这2件法宝，以后只要我上厕所站着的时候就戴上帽子，像个天线宝宝，蹲下的时候就拿起拖把，便是关羽在世。有了这2个宝贝后，我甚至被同学们称为厕所的神，只要我一上厕所就会有一堆追随者跟我一起上厕所，还说非我不可。当时甚至有上课可以不带课本，上厕所不能没有张之柱的说法。本来这一切都是这么美好，直到有一次下雨天，我戴着那顶有铁丝的帽子上厕所，那道突如其来的闪电改变了这一切。一个人的脚究竟能有多臭？以前住寝室的时候，室友二哥的脚堪称校园8大奇迹之首。臭到什么地步？你在他旁边吃炸豆腐就会有臭豆腐的味道，你在他旁边吃奥利奥就会有奥利给的感觉。号称美食家老八的脚，又因为我们这个地方没有螺蛳粉卖，这就让某个南方同学特别兴奋，特地买米粉去二哥旁边吃，说这样就会有螺蛳粉的感觉。更要紧的是二哥丝毫没有知觉，还总是爱把脚往别人床上放。你白天放最多换个床板就行了，要是等你晚上睡着的时候放，那第2天估计人就没了。我们实在受不了，想申请换寝室，结果班主任觉得我们小题大做，能臭到哪去？能有我年轻的时候臭啊？直到那次学校运动会，才让二哥的脚一战成名。当时二哥参加了运动会长跑比赛，前一天我们为了让二哥意识到自己脚臭，就在二哥不怎么穿的鞋子里面滴了一点臭豆腐汁。没想到那天他正好穿了那双鞋。比赛开始时，二哥一马当先，直接冲到第1名。就在我们为他欢呼雀跃的时候，好家伙，跑出去不到100米，直接摔了个狗吃屎。教医连忙带着几个志愿者跑去救援。他们脱下二哥鞋子的那一刻，我仿佛看到一缕黑气冉冉升起。经验丰富的校医立马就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，立马回头冲着志愿者大喊快跑。可惜的是，那几个志愿者还是不小心闻到了，那可是二哥的脚加臭豆腐汁，一般人谁顶得住啊？那几个志愿者的眼泪直接不争气的从嘴角流了出来。在臭豆腐的加持下，二哥方圆10米直接成了真空地带。这种大场面已经不是校医能够控制得了了，学校赶紧叫来了救护车，结果随车医生死活不愿意拉人，最后还是校长亲自出马，本着自己的学生自己去负责，让我们班主任去抬他。当时班主任那个表情啊，一边骂一边抬。事后班主任啥都没说，直接给二哥申请了一个寝室。我们终于脱离了水深苦热的生活。只不过听说二哥离开学校多年后，那个寝室还是臭的没法住人。高2那年转来了一个很漂亮的女生，而且成绩也很好，班里的女生都爱模仿她的穿衣打扮，而且只要她说喜欢看什么书和电视，过不了1天男生们都会去看，然后跟苍蝇一样，下了课就围着她聊书和电视的情节。我真的最看不起这种男生了，搞得我每次想要跟他探讨一下文学都不行，挤都挤不进去。所以我打算反其道而行，假装故意很高冷，爱答不理的样子，想要吸引他的注意力。这招果然有效，没过几天就按耐不住主动找我说话了。他跟我说：“你这几天怎么了？为什么老是躲着我？不是上次早餐找我借了3块钱，你至于吗？”开玩笑，这简直是对王的男人赤裸裸的挑衅。别的男人可以没钱，但是王的男人不能没钱。3块钱对于普通高中生来说，也许只是一顿早餐，但是对于王的男人来说，只不过是区区的3天饭钱。哼，你敢说张之柱没钱？别眨眼，接下来我将用我的王之左手伸进我神的裤兜袋里。这一个过程非常的危险，因为这是王的男人在用他自己的力量拨动世界的财富天平，要是不小心掏出几10个亿，可能会让很多人家破人亡。所以我必须得集中注意力，慢慢的，再拖个5分钟就上课了。整个过程急促而又深刻，我摸遍了裤子，就差连裤头都脱下来了。期间女生一直在阻止我说不用了，就是3块钱而已，没必要这个样子。这王的男人怎么可能言而无信？我说要还你3块钱，倾家荡产都要还你3块钱。终于我把所有钱都掏了出来，足足有2块钱，幸好不是几个亿，不然就会有很多无辜的人遭殃了。接下来我抬起我高傲的头颅，对那个女生说出了所有女人都无法拒绝的话：剩下1块钱再给我2天时间好吗？不要告老师，我肯定还你。为什么是2天呢？因为那天是星期4，再过2天就是星期6，到时候又可以再拖2天。